看民众党的消息，民众党总统参选人郭文摕伫党庆了消息4天，伊到底是去倒位？网红4千了公布一张相片，是郭文摕甲嘉义海线的大脑啉水球作为拜拜的相片，更加警惕郭文摕是。8甲5是无距离，柯文哲表示讲，林水秋较早伫乌道是真有名的大哥，被称之为纵贯线的乌道教父。民进党的立委林正义嘛批评讲，郭文摕较早拢讲哪力共款烂，其实是上烂。针对这点，国办的发言人表示讲，迄日讲是关公的诞辰，现场的平安宴有几百人参加，无需要过度联想。台湾的选择。在伫党庆的时阵，参支持者热情来互动。民众党主席郭文摕过完生日了后，连续4天无看人，这段时间伊到底是去对？网红4青鸟伫咧面册顶悬公布一张相片，郭文摕徛伫中央，位面倒边的查甫人是嘉义区议会营务理事长林水秋。要告事后，这个林水秋说互立委区显地来压了，较早奉称作是纵贯线乌队教父，有杀人未遂、跋筊、规则文书等等的前科，阁是犯拿伫赢嘉义海区的大金主。这边这回翕相，嘛互立委甲口水讲郭文摕是用乌来饲白，以黑养白啦，基本上这要如何能够超越蓝绿？所以就这部分的话，我真的是会认为说，这又是在走回头路啦。是连国民党自己都已经不敢那么明目张胆的去跟他们站在一起的。柯文哲主席他们嘴上说蓝绿一样烂，其实他自己最烂。他现在已经宣布要竞选2024的总统，任何的议程，我们相信都要公开透明。参政议真本翕相，互立委来批评。今仔日也是无行程的郭文摕，继续由发言人陈智涵出面来回应。当地举办了一个平安宴，所以在现场呢有非常多的地方人士，至少有上百人。那我想这么大的一个场合，各路人马都有哦，很多东西不用过多的衍生，也不用过度的诠释。民众党买回港台，无代表港路。既然徛出来选总统，郭文摕的一举一动，拢会放大来检视。Hello， 我是郑雅芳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